各位粉丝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健康医疗网卫教直播。每一次直播我们都会邀请最专业的专家来宾，为大家分享健康医疗相关的卫教资讯。欢迎大家到健康医疗网脸书粉丝专页按赞订阅 YouTube 频道，不要忘记按下铃铛，才不会漏掉最新的新闻资讯。也欢迎加入 LINE at 好友，为您推播每天的重点新闻，让健康医疗网陪伴您储蓄健康，拥有美好生活。直播即将开始。欢迎收看健康 Life 直播，我是嘉怡。讲到了过几天就是母亲节了，你想要体贴妈妈，但你更要了解妈妈。那我们今天呢，就邀请到了汉明堂中医诊所的院长周中汉院长，要跟大家一起来聊聊，到底母亲节你怎么更体贴妈妈？我们来欢迎院长。Hello， 大家好，我是周中汉医师。好，讲到了母亲节，其实妈妈在一个家庭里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她常常会烦恼好多事情啊，烦恼爸爸，烦恼孩子的功课啊、工作啊，常常就是会难入睡啊，或者是会很焦虑。那在周院长这边，有没有一些，譬如说在诊所里临床上，很常遇到妈妈会遇到的问题，然后可以分享给大家，成为大家的参考。母亲节或许健康是最好的礼物哦。其实妈妈最重要的就是家里的支柱嘛。对。那其实我常看到在人们上面来讲，妈妈会常看到不外乎就是睡眠障碍啊，或者是容易心烦啊，然后担心东担心西的。那对于我们的一个心情来讲的话，影响到我们的一个身体。是，所以在实验来讲的话，其实最常看到的就是更年期的一个问题。哦，也就是说，很多妈妈开始有了一个不同的转变，对，那出现一个叫做更年期。那其实有时候她不知道她自己是更年期，对，也就是说，哎，我开始周期也开始乱了，月经周期开始比较没有那么的一个稳定，那这个时候是所谓的一个更年期的前期，那跟我们的一个荷尔蒙有关系。那只要很多人我们就说，哎，好多说，哎，那突然那个女生有一些情绪上的转变，我说，哎，你大姨妈来吗？你荷尔蒙失调吗？还是你怎样的一个状况来讲，都会归咎于说其他的一个生理性的原因。对，为什么嘉怡今天想要问院长这个问题呢？因为很多人都会对于妈妈的一些印象是，哦，我妈晚上很容易觉得很热啊，我妈就很爱杂粮嘛，我妈就怎么样。可是母亲节是妈妈很重要的日子，有的时候其实身为家人彼此了解很重要。像譬如说女生到达了一定的期间会遇到哪些问题是你该了解妈妈的，例如说她到了半夜很容易觉得很热啊，这是什么样的症状在中医里面？这其实在所谓我们中医的理论，它就是潮热盗汗心悸，它属于阴虚体质。对，也就是说我们大概48岁正常的女生啊，但48、49、50岁以后，她的卵巢跟子宫开始有退化的一个迹象，造成说她的一个雌激素的荷尔蒙迅速的一个下降，是，所以产生了一个她身体的不适应，这个就是我们叫做更年期一个到来。那其实男生跟女生都会有更年期，那为什么女生会特别明显呢？原因在于说她的荷尔蒙的一个下降的一个速度是比较快的，而且是比较有断层的，是，她很容易会被感知到。那男生呢？男生他就是一个很迟钝的动物，他是慢慢的一个递减的递减的。哎，爸爸也不要因为这样当借口。对，递减递减。对，然后开始也出现了一个更年期，但是他的转变的一个部分来讲的话，并没有像女生的那么剧烈。嗯，对。那很多人都说，哎，48、49岁都是更年期，是没有哦。我现在42、43岁看到的很多女生也开始有卵巢早衰的现象，也开始慢慢进入更年期。好，这是我们工作的压力啊，生活的压力造成说我们一个卵巢跟子宫的一个衰退。是。那其实，在中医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就是看他的一个内分泌跟新陈代谢的一个调节。嗯。那刚刚嘉怡说，欸，我们在晚上的时候特别容易有盗汗心悸的一个状况，其实有时候在说我们在中医来讲说阴虚火旺。什么叫阴虚火旺呢？身体的阴不足，也就是身体的雌激素不足，是造成说我们身体产生有虚火的现象。那之后他的身体是由内而外的一直觉得好像很热。对，这样的热会造成什么样子的感觉呢？烦躁。对，所以妈妈都会比较容易，妈妈已经算是家庭里最有耐心的一个角色了，但是有的时候她真的没有办法在进入更年期之后控制自己。可是因为现在妈妈，当然我们有分几个步骤，一个是年纪比较大的妈妈，另外一个现在也有很多年轻妈妈，对，所以在年纪比较大的妈妈的部分，如果当妈妈发生这种现象的时候，我们可以怎么体贴她呢？请她慢慢的安抚她，然后就要看中医。对，我觉得这为什么要这样子呢？是因为有时候其实在这个一个中医的一个调养上面来讲的话，其实用一些疏肝理气的药啊，对，那你如果说你真的不喜欢吃中药，你觉得中药很臭、很恶心、很烂的话，
喝点玫瑰花茶嘛，你喝一些花草茶，点点精油嘛，安安神嘛，放一下爵士乡村音乐，对，放一些吃一些药食同源的一个中药，像我常会用一些百合啊，你知道百合可以炒芦笋吗？可以啊，可以。百合炒芦笋可以滋阴降火，可以改善我们更年期的潮热盗汗。刚好那个周院长破了我一个小小的梗，就是嘉怡想说最后十分钟的时候啊，今天直播最后十分钟要来告诉大家，就是到底要帮妈妈泡什么样的茶饮啊，帮她按什么样的穴道，等一下来煮给来跟大家分享，因为我觉得或许母亲节为爸妈妈准备一个满汉料理也是还不错的，对不对？不用啦，出去外面吃就好了，不要累好不好？你要在那边煮来煮去，然后到最后还是妈妈在洗碗。那个现场一起直播，大家如果那个你是想要煮饭给妈妈的话，你就可以留言告诉我们。但是如果呢，你是想要出去馆子吃的，就在下面写嘉怡。我觉得大家应该会出去外面吃，对不对？对啊，你然后最后煮完以后，你要自己洗碗，不要叫你妈洗，你们洗到后面都可以。现在有洗碗机啦，买一台好的洗碗机。不是每个人大家都没有钱，好不好？我家就没钱。讲到这里，再继续讨论下去之前呢，我想要问一下周医师你自己好了，你自己有妈妈，然后也有老婆，你会送他们什么样的礼物？我都会带他们出去玩耶。对啊，像譬如说旅行，我觉得就是一个我们家很好的一个回忆。然后每次说，哎呀妈呀，迈开这嘴急了，然后每次出去整理行李都第一个整理好。对啊，其实我觉得旅行，就我觉得像物质上面来讲的话，有时候基本上生活上面来说的必需品，其实平常的时候就应该要买。那我如果说是在像譬如说一个特定的节日来讲的话，我会觉得说就是回忆跟照片对我来讲会比较重要。对，是最好。而且你知道吗？刚才都讲了，让妈妈开心这件事情很重要，所以有时候她不好意思，你就要当帮她做的。她就觉得然后边拿边开机，我边拿开了，这个意思就是要的意思。好，不要就是要。对，所以让妈妈开心，当她焦虑的时候，稍微的安抚她一下。那另外，其实母亲还有什么样的是我们必须了解她的身体的状况？例如说，会比较容易精神不集中。其实有时候精神不集中来自于说他晚上的睡眠不好，这有时候是因为操劳啊，或者是我们的一个心烦造成我们的一个交感神经过度亢奋。对，那也就是说，其实不是说所有的一个只要是更年期，其实基本上只要是有一个年纪上面的一个压力上面的一个干扰的话，其实都会影响到我们的一个睡眠，不管是年轻的女生或者是年长的女生，特别是上个年纪的一个公婆婆。那他这时候他的睡眠的一个障碍更容易会出现，那所以说他的一个交感跟副交感的神经到一定的一个年纪来讲的话，容易有失调的一个现象。那在西医来讲的话，他其实他的一个概念来讲叫做交感神经的一个过度亢奋。是。那如果是在中医的理论来讲的话，它是所谓的阳不入阴。当我们身体早上的时候阳气要盛，阴气要弱，然后到晚上的时候我们的阴气要盛，阳气要弱。但我们在这个转换来讲的话出了问题，原因在于说我们长期的一个压力的累积造成一个内分泌的调节失调，影响到我们脑部的一个运作。那这时候千万千万记得不要吃安眠药，要有很多的一个方式可以缓解这样子的一个症状。对，好像比如说你泡泡脚啊，舒缓你的肩颈啊，还有就是千万不要在睡前的时候一直看太多的一个手机跟3C 产品。对，这个的影响不断的一直想，一直不断的想，一直想说，哎，等一下那个剧情的一个发展是怎么样啊？啊，明天股票要怎么样啊？要卖还是要买啊？啊，晚上的期货要怎么操作啊？大家都点头很有感觉。对啊，这样子的部分来讲，你睡得着才能鬼，因为我在临床上面就是在看这些东西的啊。那当然你说破嘴以后，大家还是不会理你的。对，那其实有时候在我们的一个生活的一个调息来讲的话，其实医生一棒，患者一半。是因为就是医生给予专业的建议，你相信医生，定期的回诊，不要说每次都一定到不舒服了才去，但你回家还是要好好的保持好的习惯，这件事情是非常重要的。对，但是就是建议说，就是不要就是先以安眠药为第一优先，因为安眠药一个部分来讲的话，改善睡眠，它只是把我们的一个接受器阻断掉，对，可是你脑部还是在继续的运作，所以你会觉得说吃了以后，哎，感觉好像有睡着，可是感觉明天又好累哦。那而且它有一些，好像蛮多人有这样的状况，也有一些成瘾性。那这种成瘾性的一个部分来讲的话，有时候不是你想断就能断，是反而剂量会越吃越重，那会影响到我们其他身体一些问题。其实睡眠跟吃得好还有运动三大区块是非常重要的。是。那刚才周医师说，睡觉这件事情其实就跟节气一样嘛，24节气它都有不同的因应的就是
节日，所以早上晚上你要做一个平衡的调节。那想要问的是，如果有这样失眠问题的妈妈，以中医的角度会怎么建议他们呢？其实尽量都是让自己的心情放松，那开始多去运动。可是他就是很担心明天股票会跌啊，怎么办？所以你要慢慢催眠啊，催眠自己放松。但我知道说你要叫他一个人放松是很困难，所以我们要有一些，我们要有一些所有的一些那个备用的一个措施，像就泡泡脚。像比如说你晚上的时候，你就泡一个热水，然后去把你的脚放在里面去舒缓。那听一些轻音乐，不要听一些就是那种好像会让你用脑的音乐，就是要放白痴的音乐。那再就是白天记得有空的时候多去慢跑。其实你在白天的时候慢跑，去帮我们的一个阳气提升，让我们的一个生活的一个循环做的一个改善，其实对我们的一个身体的调节会有帮助，会改善我们交感神经跟副交感神经的调节。对，刚才院长有讲到一个是嘉宜比较有兴趣的，就是大家都会觉得说睡前是不是不能泡热水澡，因为太热。但是他刚才讲的是泡脚，因为其实在古代曾经有一个皇帝，他其实在睡觉的时候都会把脚泡热，因为他要让体温降低，泡脚的部分是不是在中医的理论，其实泡脚跟泡身体是两个不同的东西，泡脚是可以的。我觉得泡脚跟泡身体我都蛮赞成的。哦，真的吗？对啊，我不会觉得不 OK 啊。对啊，像我现在我上班完了以后我觉得很累，我觉得泡个澡对我来讲有没有睡前多久前要做，因为之前通常，我们睡前一个小一个一两个小时前，对嘛，一两个小时前，然后饭后的一两个小时，那有时候很难抓这个时间啊。是，那我觉得说就是没关系啊，开心就好了。好，另外吃太多也会容易影响睡眠嘛。那通常以中医的理论，到睡前几个小时前，尽量就不要再吃东西。其实我都建议你不要吃宵夜，吃宵夜就是个猪的行为啊。那宵夜的定义大概是睡前多久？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哎，我要减重，然后又要瘦，然后又要健康，然后你每天在那边吃宵夜，你在 hello 什么啊？对，我都觉得真的是一个很吊诡的一个问题。对，那在宵夜的部分，其实有一些妈妈会不太知道说，哎，多久睡前多久之前吃算宵夜？其实我的建议是，如果说你正常的一个生活来讲的话，你大概八点起床嘛，八点的话是第一餐嘛，那在一点多十二点的话，再就是中餐嘛，那你晚餐就会设定在七点到八。六点到七点段时间，对，差不多，不要超过八点。那但因为很多人工作的关系，造成说你的饮食的部分三餐不定时，所以你就会有很多的胃病，很多的一个肠胃的问题，那很多的一个消化跟代谢的问题。恭喜你，都是我们的衣食父母，对，都来养我们医生。我们就有这些人，我们才有办法生存，你知道吗？对啊，所以每个人都那么健康的话，基本上就不会有问题了。可是这个只是理想上面的一个状态。对，那另外其实另外除了就是寻找专业的解决之外呢，其实刚才有提到了药食同源。如果针对在失眠的这一块，有没有什么可以建议妈妈睡前啊，或者是一整天可以喝的茶饮啊，或者是晚餐啊，可以来一个中药的食补的汤啊，有没有什么样的建议呢？或者是穴道按摩？其实有时候晚上你就不要再吃太多补的，你越吃补的，你就会越不好睡。是。那其实刚刚我讲的一些玫瑰花草茶、啊，或者是薰衣草茶、啊、那种花草茶以外，其实我会建议用一些甘麦大枣茶，比如说甘草、拂晓麦跟红枣。这应该大家可以接受了吧？都已经是甜的，你还说中药味很重的话，我也受不了。甘草、拂晓麦跟红枣。对，甘草的话就用生甘草，大概你就是大概取个两到三片。那拂晓麦简单，你就取个一把。那拂晓麦哪里买嘛？中药行买就好了。对。那红枣你就取个两到三颗，你就稍微煮一壶，叫做甘麦大枣汤。它其实用来治疗女生的脏燥不安。所谓叫脏燥不安，就是你身体容易有调节失常的一个现象，是，也就是说你身体很容易亢奋，那这个我们在中医来讲都是脏燥，只要身体一亢奋，它就会不好入睡，那这时候我们就是尽量让我们的身体安静下来，所以拂晓麦有宁心安神的一个效果。那其实这个东西来讲的话，其实是属于药食同源，所以药食同源就是。你不会觉得它是中药啦，你喝起来你就会觉得说，哎、欸，甜甜的，还不错，还蛮好喝的。那又有一些氧气提升的一个效果。但尽量不要加糖，对不对？这已经很甜了，你还加糖，这个就是太甜了吧？对，所以就是尽量可以准备这样的茶饮，就是可以全家都可以使用嘛。那另外在穴道按摩上，如果你是比较容易失眠的话呢？需要按摩的话，一定要放松我们的一个头部的一个筋膜嘛。其实很多时候我们为什么会睡不好，就是在于说我们头部的筋膜太紧。那其实，在我们的手啊，就直接在我们的太阳穴上面多多去按揉。那沿着我们的一个发际线，把我们发际线的这边的一个筋膜给放松，然后尽量去把我们的一个头部的筋膜给放松啊。但因为我现在头发梳得很帅，所以我就不想要去压。那其实这好啦，就直接用敲打的啦。用敲打的。用敲打的。用敲打的。其实多去敲打，
知道敲打什么东西呢？嗯，它其实要敲打我们骨头里面的骨缝。你怎么你知道你的骨缝在哪边吗？我们常常听到一个叫百会穴，百会穴是所有的头盖骨，什么颞骨啊、tapeta bone 啊、temple bone 啊，所有的隔在一起的一个穴道，它就是所有的骨缝跟骨缝的交界。是，你按揉骨缝可以去改善我们的交感神经的调节。嗯，那真的不知道周医师我骨缝在哪里怎么办呢？你随便按压，不小心有一天会按到。Google 搜寻图片，没有，开玩笑，每一个头型不一样，你没有，你 Google 头片那个头型都是很帅的头型，那是 Jordan 的头型。是。所以我们现在来讲的话，我们尽量多去拍打。总有一天不小心会敲到你的骨缝。哦，其实就是想办法让自己。而且其实我觉得教大家做穴道按摩有一件还不错的事情，是因为有时候你一直在思考，但是你让自己专注只专心做一件事情的时候，你或许脑袋可以稍微的停止思考。那刚才我们从精神焦虑这件事情，当然就是要让妈妈开心。第二件事情就是好好的休息，就是包括失眠这件事情，怎么样妈妈好好的入睡啊，譬如说睡前该做什么东西，不要吃宵夜啊，按摩啊，或者是闻闻精油啊，然后泡泡脚啊。接下来还有一个是第三部分，就是妈妈也很常遇到的问题，那就是漏尿的问题，对不对？漏尿，其实很多时候都是，其实很多产后的妈妈都会有这样的问题。对啊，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其实漏尿的部分来讲的话，很多时候都是生产完后，是，那要不然就是六十几岁的一些大的妈妈，对，老妇人，她那个膀胱的括约肌开始有松弛的现象。那她的漏尿来讲的话，其实当然我不是女生啊，可是我大概听患者的一个描述，就是她会觉得说，哎，怎么的？裤子突然湿湿的，怎么突然好像是来不及去厕所，对，就是感觉用肾，这我们如果说是以正确的一个讲法叫做肾尿，很多时候都是我们的膀胱过度敏感，再来就是我们膀骨盆腔的基底的括约肌，这个有什么食补可以？这个不要吃食补，这个我建议说你要多做凯格尔运动。对，我就想问，或者有什么穴道按摩？穴道按摩，其实下一次讲到穴道按摩，其实穴道按摩不是没有效。而是在于说，穴道按摩是要用针灸去刺激。有时候我们在按摩的时候，对它的穴道按摩可能在我们真皮层到皮下组织。可是我们很多的穴道来讲的话，你一直用手去按揉，像譬如说我们最常听到什么合谷嘛，那个内关啊，月经痛，对，然后经痛按，对对，然后按到我们都已经板底子的效果还是不是那么好。不是中医没有效好吗？其实大家可以拿健保卡去挂中医，好吗？是你不会操作，这个叫针灸，是专业的差别好吗？你不要一直用你的手按，然后按到都已经在那边靠腰了，等一下在那边一直可是母亲节要帮大家做一下按摩啊，你就是舒缓就好了，舒缓让妈妈开心，钱花下去就对了。我的认知就是穴道按摩，穴道的治疗绝对是正确的，绝对是有效的，但是不要一直用你的手去按。你用一只手去按，然后周医生意思就是穴道按摩有用，但要找他针灸。对，这个就是穴道在我们的一个深层的一个穴道里面，你不是只是在表皮上面那边按摩那样子，然后一天到晚说，哎呀，中医师都乱讲了，那个穴道都没效。我还是一样照痛啊！我说，拜托你好吗？所以就是要拿着健保卡去看中医的意思啦。也没有了，对对对，没有想说让大家知道一些基本的一些常识。那另外在漏尿部分就没有什么食补可以。没有漏尿，其实要做凯格尔运动，这是最直接的。你要平常就要提肛。哦，提肛。第二个部分来讲的话，你不要吃太冷。为什么会有这样子漏尿的一个状况？就是你的基底的括约肌开始松弛了。是。你的基底括约肌松弛，代表说什么一个问题？你没有动能，你身体来讲没有动能，你吃太多生冷的东西，每天爱吃生菜，每天爱吃晚上就一直吃水果，你膀胱会容易过动，会容易频尿。那第二个部分来讲的话，你的基底的括约肌容易松弛，你就会有漏尿的一个现象。所以这段时间来讲的话，为什么我们会强调说你要多吃温热的东西？温热的东西能让你身体产生动能，你不会让你的身体一直出现说所谓的我们的冷寒性体质或者是冷性体质，这样对我们的一个基底的括约肌也会有影响。那最重要的就是你平常就要有运动的习惯，像譬如说所有的骨盆腔的运动啊，或是肌力训练啊，对于漏尿都会有帮助。你真的没空没时间没关系，你在平常的时候你就算做任何家事，你也可以稍微缩肛或提肛吧。缩小腹提肛，通常来讲缩小腹跟提肛都会有帮助，练核心肌群也会帮助。对，尽量抬头挺胸，棒式一分钟做起来，对啊，也不会花太多时间嘛。因为这种子部分来讲的话，你最主要就是要让你的基底的括约肌可以有一个紧实的一个效果。那要怎么样紧实呢？直接做运动就好。那其实在中医治疗，但中医也是有治疗，像我们常会用一些伤飘消散啊、寄生肾气丸啊，或者是一些益智仁啊、乌药啊去。那我们中医还有一个叫做缩泉丸，它的缩是那个缩起来的缩，泉水的泉，你就知道这个药就是专门来缩小便的嘛。
巫药跟抑制人嘛，其实在中药来讲的话都会有帮助，所以真的很严重的一个漏尿，其实你可以寻求你的中医师的帮忙。那如果再严重的呢，就是已经尿已经渗出来的话，那时候可能就要一些手术，用手术来把它的一个做一个填补这样子。哦，还有手术？一定有啊，因为最近好像是还流行有玻尿，打玻尿酸。打玻尿酸呢，是因为就是不想要用一个外用的手术，所以他用打玻尿酸的一个部分来改善漏尿的一个情形。但其实不管怎么样的方式，只要能让你的漏尿改善，都是可以尝试。好，讲到了妈妈，你知道刚才就了几件事情，包括了焦虑让妈妈心情好，包括失眠到底该怎么办，以及如果妈妈到了一定的年纪会漏尿，我们到底该怎么陪伴她度过这样的窘境呢？另外更重要的一点是，你知道女人不管到什么年纪都是爱漂亮的，所以呢脸色好这件事情是不是就跟肝有关系了？那在固肝的部分其实也是妈妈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 对不对？其实肝的部分来讲，或者中医来讲叫做排毒，也就是你的肝的一个状况影响到我们的一个气色跟我们的一个容颜，那跟我们的气跟血的调节也会有关系。那我们中医的肝其实是主要来讲的话是主疏泄。什么叫疏泄呢？跟情绪有关系，也就是说你不要一直让你爸妈生气了啦，一天到晚让你妈生气，你妈脸色怎么会好？每天要有嘎嘎对啊，每天都看起来都抠鼻啊抠鼻啊。然后第二个，女人一定要爱自己，要把自己打理得漂漂亮亮的。是，其实你打理得漂漂亮亮，每天把自己的妆容用得很好的话，其实你看到你镜子里自己，你会很开心。不要懒惰，因为其实有时候这种懒惰的一个部分来讲的话，也会影响到我们的一个心理的一个状况。对对，那久以后我们就是黄脸婆。哦，真的。对啊，所以妈妈们拜托你花点时间花在自己身上。该做什么事情，或者是该吃什么东西，吃好一点，用好一点，穿好一点。对，此时我就要说，因为有些妈妈就跟周院长刚刚说的旅游一样，你要买化妆品给她，她可能会觉得说她不用啦，什么我年纪都大了，我又没有再出门。可是我跟你说，此时就是先花钱，再跟她说给她，这样就可以了，让她觉得开心，咖啡自己付就好，不要再给她扎她账单上面。对，所以我觉得在肝的这一块，就是让妈妈，因为肝对应的是脸色，其实是脸色，还有眼睛。对，那本身来讲话，像眼睛有没有神，就跟我们的肝跟肾的一个调节会有关系。那肝跟肾是属于同源，女生最重要的就是肝的疏泄要好，肾气要充足，是，所以对我们一个脸气身体的一个气色来讲的话，绝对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帮助。那当我们肝肾的一个机能稳定了以后，对我们身体的排毒也会改善。那我们还要再重视什么样的问题呢？就是排便。你每天如果说你的气色的部分来讲的话，一定要有一个良好的一个排便，所以不管怎么样，我们一天要有一次排便，大概就多喝水，水分的摄取一定要充足。大概不是人不是机器的，一定要每个人一定要规定到2000-3000，我不这么认为了。压力很大。就是少量频饮，我认为就是少量频饮，就是把你喝水当作是你生活的一个习惯，但是你要少量频饮，不要豪饮，不要牛饮。想到这一天，我就先喝一口。才知道说要提醒大家要喝水。对，其实刚才有讲到，就是从身体里面顾起来到你的外表，然后呢，外表的部分当然脸色非常的重要。刚刚才其实周院长也提供了很多，包括固肝啊，包括你要喝足够的水啊，因为你必须让你的排便很顺畅。其实人就像一个水管一个通道，你一直不喝水，你没有办法有一定的湿润，你没有办法排干净，其实就会有蛮多疾病会产生。这其实还会有一个问题，就是当你喝进去的水分没有被你身体好好的运用，是这个就是身体的一个。病态，那我们的喝进去的水分，你很快就排掉，或是你喝了以后一直会觉得喉口渴。这个在于说我们身体没有办法良好的运用。有讨厌喝水的妈妈吗？很多啊，大家都。我以为妈妈都会假装自己会喝水叫小孩喝，因为我就是讨厌喝水妈妈，那怎么办？没有，都喝饮料。对啊，其实不过我不得不说，因为嘉怡也在周院长那边很久了，所以其实就会很常泡一些，譬如说，其实我们是好朋友、啊。对对，我们会喝一些什么青奇啊，什么那种有一点味道的水，但不要很多，有点红枣啊，或者是枸杞。其实提醒大家，用不同的方式都可以让你想办法摄取水分，这件事情是非常重要。应该说，你应该要你喝多少饮料。我认为就是要对应多少的水分，我认为这样会比较健康。我以前也是饮料控啊，你说大街小巷的饮料，我没有一间没有喝过。你知道嘉怡为什么很喜欢找周医师吗？原因是因为你知道院长跟医师跟我们，其实我们都是必须要生活化，因为我们没有办法一直都要去医院，所以如何从医院的专业的建议到生活化这件事情其实是非常重要。好，那讲到脸色要好漂亮，当然也有很多，我又想按穴道按摩，穴道按摩有没有那种脸部的让妈妈可以提亮的啊什么的？这很重要哎、欸！现在中医有一个很厉害，就是韩式美颜针。对，小颜针。对，美颜针，它就是用那个很细的、很细
也针，然后再针。那个原理是什么？其实应该很多妈妈想知道，还是干脆就送他这个。就是收缩毛细孔，然后尽量让我们的一个胶原蛋白提升。哦。可是其实，在针灸的一个部分来讲，它其实会针到我们的发际线，针到我们后头，有拉提的一个效果。嗯、也就是说，大家我们会想说，医美的部分啊，一定只想要西医的一个拉提啊，或者是电波啊、嗯、那类型的一个治疗、嗯。其实，在中医的一个现在也发展了很多小炎症。刺激自体免疫。对，那而且第二个部分来讲，它比较没有副作用，它没有修复期、嗯嗯。你可能你针完了以后，你等一下就可以立刻上端就可以工作。哦、而且它是刺激你自己的增生啦。对，它其实它是身体刺激人、嗯、我们那些人，那它还要多次的交集。好啦，难怪那么多女艺人都去。对，没错。好，那最后一个嘉怡想要问的问题，也是很多妈妈，我相信大家一定会发现的，那就是最后一个问题，眼睛好了。嗯、很多妈妈在家里做什么事，你不要以为妈妈在家里都没事做，妈妈都在追剧啊，妈妈就是看很多剧，怎么让他们眼睛舒压？不要就是眼睛，你知道有时候剧看久，手机看久就会头痛。嗯、对，眼睛的保养有没有什么要提供给妈妈？嘉怡刚刚讲那个眼睛的头，眼睛看久了它会产生头痛，对啊、代表说因为我就是这样，眼睛的压力太大，眼睛的压力大，你。这跟眼压没有关系，很多说、哦、周医师，你说我眼睛压力大，我去那个西医那边检查，眼压都正常。但我想知道为什么 眼睛聚集看久了以后是头痛。你还没听我讲完，我就说你眼睛的压力大，代表说你眼睛周围的肌肉太过于紧绷。哦，你其实我们一个眼球里面有六块肌群，它六块肌群。影响到我们的一个上下左右的一个转动。我们长期的过度的用眼，或者是看我们闪光的一个东西。什么叫闪光的东西？你的3C产品、你的手机、你的电视，全部都是闪光。是，也就是说你戴个墨镜，你就知道那个叫做闪光。对，所以保持一定的距离，然后一定的时间就要停止。那这时候要怎么做呢？你要放松你眼睛周围的肌群，让你的眼部的周围的压力不要这么大。唯一的方式就是热敷跟按揉眼睛周围的穴道。你终于。讲到穴道了，可以按了，这个就可以按，这可以按，这可以按。眼睛周围穴道我每天都会按。眼睛周围穴道就有用，你不要跟我讲说你按三阴交妇科不好。哦，对，我就是按了没用，所以按了眼睛有用。对，眼睛有用，因为眼睛的一个部分来讲的话，它的穴道就在骨上。在骨上，沿着我们的眼睛的一个周围按揉、嗯，但是我们切记千万不要按到眼珠。嗯、当我们按到眼珠，反而让我们眼部的一个压力会变得更大。嗯、也就是说，我们按眼睛的一个周围，那再來就是我刚刚讲的。尽量放我们的一个头部的一个筋膜放松。我们中医认为头跟我们的五官科它是连在一起的。那西医他会认为说眼科就是眼科，耳鼻喉科就耳鼻喉科，鼻那个其实在嘴巴就是口腔科的一个部分。嗯、但大家都是息息相关的。其实这其实来讲的话，我们五官是相通的。嗯、是，也就是说你的耳聪才能目明，我们尽量多拉耳朵、哦。也就是说你眼睛的问题，你就会拉耳朵。那个耳朵的问题就按眼睛，然后中医是神经病。没有，我相信它是就是息息相关，因为有时候眼睛不舒服，对应的头痛，肩膀也会紧起来，對對對，其实全身就会不开心，不开心就会焦虑，焦虑就会失眠，失眠就会暴躁，對對對，是不是？所以呢，借由今天健康 Live 的直播，让大家过几天就是母亲节了，好好的了解自己的母亲、嗯。好，那刚才直播有人的问题是，睡前小酌可以助眠吗？哦，之前有，没有。就是他的小酌是 whisky 白兰地跟冻糕這樣。没有，我之前有患者，他就是睡前就是爱喝酒，他喝酒才有办法睡觉。可是我觉得、這個，还是他跟他老婆情趣，这个有一个成瘾的问题啦。也就是说，你睡前小酌，你就会好睡。是、哦，可是你要先顾虑到第一个，你的肝好不好？你有 B 型肝炎？如果说你有 B 型肝炎，我不建议这样做，因为你的肝随时会爆掉。嗯、对，那再就是你喝的，我之前有讲过，有分享过说，就是喝红酒可以增加我们的一个，因为里面有红酒多酚，减少我们，对，有减少我们自由基、嗯、抗发炎这样子，嗯、是，这样有助于助眠。但是我认为少量就好，大概20-30 cc，、嗯、不是叫你整瓶嗑光，我不是整瓶嗑光。妈妈压力有多大？喝一瓶红酒。但有些人他在喝酒的一个部分来讲的话，睡前小酌可以让睡眠好一点，可是你要考虑到你有没有宿醉的可能。就当你喝太多，你隔天头晕胀，你不适合这一招啊。嗯，所以你要换一招啊。嗯，对。好，那另外呢，刚才在直播的时候，其实也有观众的问题是，有没有办法延缓更年期的到来，以及更年期有一定的症状吗？嗯、其实延缓更年期的到来就是抗衰老、预防老化，其实中医是有办法做到的。嗯、也就是说，其实，在中医在补肾阴跟补肾阳，其实是有办法让你的卵巢机能活化跟提升。这个跟我们在治疗不孕症是同样的一个想法。是，也就是说，我们在治疗不孕症的时候，其实就是要让它的一个卵巢跟机能延长它的一个功用，让它的一个受孕的机会提升。是。延缓更年期也是同样的一个做法，其实就是不外乎就疏肝理气化瘀利湿温阳，
就是说看每个人的体质去做改善，但是能延缓多久，其实每个人状况不一样，你不能跟我讲说我可以延缓半年吗？没有，这只有老天知道而已，因为每个人对中药的反应不一样，但是我只能尽力而为。对，没错，因为人总是会渐渐老化，这部分有办法做到的。嗯，好，那另外在保健食品的部分，当然有很多人在母亲节都会希望送一些保健食品给妈妈。那譬如说最近比较流行的就是包括了龟鹿二仙胶啊、月见草油这两个，是可以送妈妈不错的礼物以及可以吃嘛。这两个很跳痛啊，两个是完全不同的东西。龟鹿二仙胶是胶质，它是龟板鹿角胶跟人参跟枸杞。是。那其实如果这样的话，它是治疗骨质疏松，是。那本身有退化性关节炎可以用，这个通常是。在60几岁、70几岁，或者是你在产后，它可以使用龟鹿二仙胶。那月见草油它就是一个植物性的一个荷尔蒙，它就是通常在更年期的部分，就是在更年期的一个补充。所以这个网友的问题来讲的话，这两个问题就是分别两个网友，对对对，一个可能是龟鹿二仙胶产后可以产后比较适合，然后在月见草油部分是更年期的时候可以补充。对，那要看你爸妈，你妈妈是几岁啊？你要送他什么东西啊？因为通常来讲的话，龟鹿二仙胶比较贵嘛，那月见草油比较便宜，你送便宜的就好了。好，那另外有那个观众在问说，想要改善落发的话，到底该怎么做呢？哦，落发的原因八八块呢，甲状腺会造成落发，你血贫血会造成落发，你的压力大会造成落发。首先你要知道你的落发的原因嘛，那有些人就是雄性秃嘛，你注定要秃发的嘛。对。那其实只要雄性秃的部分来讲，是所里面最难的，因为它的基因就是有会有落发的一个体质。是，那其实当然不坏物就是压力嘛，不坏物就是生活嘛。那当然我们在中医来讲会看我们的一个体质，那大部分来讲的话，我们还会从肝跟血跟气的调节去着手。是，那平常的时候我都会建议说，如果说你有落发的朋友的话，你要检视一下自己的洗发精，洗发精不要洗那种太柔顺的。像我也是属于容易落发体质，我只要每天选那种开架式的那种洗发精，我一定会头发掉光光，我应该就秃头了。对，那我都会用一些比较。像譬如说比较天然的，简单一点，也不用太贵的，就所谓农会的，像譬如说何首乌洗发精、生虾洗发精、姜黄洗发精这类型的草本洗发精。但这种草本洗发精，它会有一个共通点，就是它洗得不够干净。对，它会洗得不够干净，原因在于说它的清洁的一个状况来讲不是这么好，但是它可以改善落发的状况。我认为这个是有帮助。那每一个人的一个适合的洗发精其实不太一样，但是我都会建议说以天然的为主。对，天然的为主。好，那在观众的部分，有些妈妈会有水肿的问题啊，那刮痧可以消水肿吗？以及有没有哪些穴位是可以来刮痧？刮痧是一定可以消水肿，但是我都会以经络来刮痧，不会以穴位来刮痧。我们通常讲，我们刮痧会以脾经、肝经跟肾经的一个刮痧为主，那不知道在哪里自己去 Google 一下。那不会刮没关系，你来我诊所我帮你刮，没有我叫我们其他人帮你刮，我没有办法帮你刮。对，没有错，反正母亲节就要到来了，那当然很开心，今天透过短短半个小时多的时间，透过健康 Live 直播，让大家更了解自己的妈妈，由内而外。因为有一句话说 Happy Mother Happy Life， 所以呢，当然母亲节希望让妈妈有个开心的一个节日喽。那今天很感谢可以邀请到院长来到了健康 Live 直播，那我们健康 Live 直播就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